我在进来慈济没多久的时候，有承担那个大爱妈妈。那因为我懂了一点点的电脑嘛，所以就承担起文书啊，写那个场记。有一天清明时节，他就在车上跟我讲说：“英芳，你来承担人文真善美好不好？”这样子，真善美就是在讲，就是要三合一。做了人文真善美之后呢，那我没有上过课，就按照自己的方式在写。在写文章的时候，都会有很多的自己的情绪在里面。那写出来的东西呢，上去帮忙看稿的师姐啊，她就跟我讲：“英芳，你写这什么东西呀、啊？我要改很难改呢，我都不知道怎么修，不知道从哪里改起啦。”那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自己就开始去思考，说我们的文章是应该要怎么写。无所不在，处处在。师兄在2004年的时候他往生了。有一段时间我是在泪水中，有空闲的时候，那在之前我在做人文真善美，就是用做事情来弥补时间的空间。上人也讲过说，爱别离苦是最苦嘛，爱就爱得刚刚好就好。那这句话我有听进去，所以现在在做的人文真善美，我现在是真的很认真、很用心的在做。只要我能记录的，我觉得应该要记录的，我就会去记录。一张个人，因为我们采访一些感动的人物，透过我们文字把那个故事呈现出来之后，让一些有相同遭遇的人看到，然后这个故事可能就会影响到他，他也会有所改变，然后会影响更多的人。那我会觉得说，不要让时间空过，把握每一个能做的当下，尽自己的力量去记录美善的事情。